大家好，我大强。很多朋友好奇我这台车是怎么洗澡的，今天呢到了一个新装备，带大家看一下，装好之后带大家看一下怎么洗澡啊。这是咱们的露营车，我在这地方呢加了一个水箱，这个水箱每天晒的温度比较高。车顶的话呢，今天准备加装一个洗澡帐篷。在户外露营的话呢，洗澡这个问题，包括床车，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复杂且比较难的问题。然后我呢，刚刚咱们定做了一个侧边的一个洗澡帐篷，今天我把它装好之后呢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在这个车顶的话装了一个铝镁合金的车顶平台，这上面有很多的螺丝孔位，然后加装什么东西的时候呢比较方便，包括这个通风板，然后铁锹、太阳能板的固定，今天这个洗澡帐篷的一个固定，直接往上无损安装一固定就可以了。这个洗澡帐篷已经装好了，我也是第一次用这个东西啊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怎么使用。其实这台车有个缺点，就是太高了，装这个洗澡帐篷的话也是有点太高了。看打开之后效果怎么样？高度还可以，差一点点着地。这边的话有一个撑杆，这个撑杆是配套的。这就相当于是一个户外的淋浴房，相对来说我们在外面洗澡的时候，把这个一撑就可以了。那咱们这台车具体洗澡怎么洗呢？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台车有几个比较特殊的地方。我在这个地方呢装了一个水箱，这个水箱按照现在这个天气的话呢，每天这个里面的水呢基本上都有个40多度吧。然后这边的话呢做了一个水龙头，另外做了一个快捷的插头，只需要把这两个头往上一对接，一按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管的话呢和这个水泵是连到一起的。连到一起之后，这是一个增压泵。这个泵的话呢，是在某宝上买的，非常便宜啊。当然，我现在因为这是我只是想到一个解决方案，可能会比较麻烦一些，每天可能需要稍微折腾一下。但是到后续的话呢，慢慢去优化吧，看看怎么使用。因为这是一个给大家说了嘛，这是一个户外露营板，所有的东西都不是固定的，然后直接都是快拆，直接拿开，直接可以使用的。这边的话也是一个快捷头，这是买的时候自己带的啊。往上一按，然后就可以了。这个头的话呢，接一个花洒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这个地方应该没加紧啊，还有点渗水。之前我没有用过，这是第一次。这是一个带那个压力开关，当压力到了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停止。当我们想洗澡的时候，是吧？这是一个增压花洒，然后洗个澡，想关的时候直接关就行了。这个泵的话呢，是带一个压力开关。当你把这个花洒关掉之后，压力如果够的话，这个泵会自动停止。当你把它打开的时候呢，这个泵还会自动打开，这个压力还是非常猛的呀，看到比较远。洗澡的话还是非常舒服的。这里面这个水温现在摸起来的话呢，和咱们的体温差不多，应该有个35度左右，体温稍微低一点。这个绳的话，当时准备的比较长，然后接到这边没有一点问题。我们直接把这个从这个位置可以放进去，这样的话到里面之后，因为目前我还没有使用啊，所以说我也要感受一下。这边到时候应该想办法设计个挂钩，然后把这个花洒往那一放，里面连着一拉，然后咱们在里面就可以，哇，这压力好猛，就可以尽情的使用了。这台车的户外露营洗澡的解决方案的话嘛，就是这样的：外置的一个淋浴房，加上一个增压的水泵，一个增压的花洒。哇，这洗车都没问题，这个压力特别有劲儿啊！你看喷多远？
估计有个2米多，直接穿了2米多，还能再养。哇，怎么样？特别有劲儿。